所以如果是在这个 Diamond 的话，我们是属于上面跟下面。那这些东西我就不多讲了，我们所做过的一些作品，然后我们的一些国际上的伙伴，除了那个日本以外，我们跟欧洲的 Kidsco， 就是我们等一下可能会说明的一些频道，跟美国的 Nirvana 跟 Cookie Jar 也有做长期的一些配合。那就是在日本这一部分，就是我们合作厂商，然后加拿大的，然后就是我们今年引进来的卡通频道。那这个东西就跟我刚才所说的那个数位平台有点相关了，所以目前这个东西如果你们家里有装有线电视的数位机上盒，就是你要像你的大安文山啊，或是万象啊，去叫他来家里面把一个数位机上盒装上去的话，您就有机会看到我们这个儿童国这个频道。那我们为什么会引进这个频道呢？也是希望说，其实我们不用全部是依靠 Momo 或者是东森、悠悠，或是Cartoon Network、Disney 来掌控我们是不是有那个通路。其实有自己的频道的话，其实我们觉得如果有这个价值的话，我们可以把它放到台湾的儿童国，或是限制于台湾的作品，觉得在国际上这个频道是全世界第4大的卡通频道，在80几个国家已经落地了。如果我们觉得很适合的话，其实我们可以推荐给我们的国外的频道合作厂商，说，这个东西不错，那我觉得全世界也应该可以欣赏到这个作品等等的。所以这样子的可以掌握通路的话，你比较容易去知道说你东西做出来到底是要用多少的预算，然后它的 potential 有多大。这一部分我就比较不用多讲了，因为它是在讲就是我们在内湖还有高雄软体科学园区怎么样从讯号从国外的卫星收到台湾来，然后再卖给就是刚才Patrick有说过的中华电信的 MOD， 或是有线电视，或是即将从1月1号要开始的 DTH， 就是你可以从卫星收到的高画质运动频道，还有就是电影频道等等的。那其实我会停留在这个多说一下，其实是跟发行跟宣传都有关系，因为刚才 Patrick 也讲过了，其实东西不只是在戏院可以看得到，或是说在那个电视可以看得到，它的范围是越来越广，然后平台是越来越多了，可能是手机，可能是网络，可能是 VOD， 可能是 IPTV， 可能是在计程车里面等等等等的。那我们想说 ，OK， 技术上有哪一些东西以我们公司的角度是有办法达得到的，然后就是设计出来这个，不管是什么样的内容，或是要从哪一些国家来，我们都有办法把它收进到台湾来，然后做妥当的剪接，还有 localization， 比如说中文化，不管是配音，像卡通东西就可能是比较多配音，或是做字幕。或是做剪接比如说如果你要给手机的话，可能变成2分钟；那你要给电视的话，可能要变22分钟等等的，我们都有办法做出这些东西出来。那做完出来之后呢，我们就可以提供给传统的平台，然后同时也可以给新的平台，就是像那些手机啊、MOD 啊等等的。而且这个东西会直渐增加，比如说这一天或是明天才会结束的 WiMAX 变普遍化的时候，又有新的平台出来，又有新的平台，你可以透过它可以看到更多的一些可能之前没有看到的一些内容。可能是因为现在的有线电视就是一个24小时，你是受它而限制。不过现在你可以去选说你要看哪一些内容，你要在哪一个平台看。OK， 那这个是除了卡通以外，我们其他的一些公司在经营的频道，那一直都在增加。就是动画当然是我们一个强项。那运动这一部分，我们有美式足球啊、冰上曲棍球，还有美国大学篮球等等，这些东西都在 HD。然后也从今年开始，在越来越多平台可以看得到，还有其他的一些新闻跟综合娱乐台，变成说我们从 Inside Out、Outside In 这一部分，如果有一些内容提供给他们的一些合作伙伴。好，
这是儿童国。好，这个没什么重要。对啊 ，Sci-Fi Channel 其实在美国在有线电视是排名第2名的，然后有什么 Heroes 啊，有什么 Supernatural 啊，这部分的话，你已经在台湾可以看得到了，那明年会铺得更广，所以就是除了把他们的频道带进来以外，我们也希望可以跟这些国外的比较大的媒体集团看，是不是有机会来做更恰当的一些 co-production 或者说 collaboration 这样子。那另外刚才 Patrick 有讲到这个 VOD， 就是我们在中华电信儿童国12月份会正式上映，就是会开始有这个频道在那里。不过从4个月开始，我们就已经提供每一个月平均40个小时的 VOD 给那里的家长或是小朋友去看，然后就是每一年都是增加40个小时。内容不只是来自于我们，也有比如说金牌熊猫啊、摩托传奇啊、某某的什么欢乐谷啊，还有包含我们自己的东西。以后我们会把我们自己的东西放在这个平台，或是其他台湾或是亚洲的动画内容。好，那这一部分就是简单的公司的介绍。那我说到这里，我就是把这个 PowerPoint 连到我下一个要讲的 PowerPoint， 就是说 ，OK， 之前制作的确是很困难，因为我们没有掌控到通路。那其实我们已经掌控到某一部分的通路了，就是其实电影的通路跟电视的通路我们同时在布局。不过我们就是想来做一个try， 因为我们已经有手上一个《海盗命令》这个案子，就是明年暑假，希望是可以完成要上映。所以我们先用一个 case 来做试看看，所以刚好我们可以把这个 case 也 share 给你们我们的一些经验，这样子，所以我们才会去做这件事情，然后去跟法国这家公司做合作。那我先把这个 PowerPoint 打开一下。OK， 那这部电影就是叫 Dragon Hunter， 然后我们我应该先播一下那个预告片，应该这里有些人没有看过。There exist other worlds, strange places, teeming with dangerous, frightening, legendary creatures. You will soon cross the bridges, pass through the arches. You will soon encounter